今天跟一个摄影师约，那我们原本是约一点，然后他忽然说，哎，他什么东西改到了10:30，那我就赶着说10:30到这里，结果我才发现，哦，其实是误会啦，就结果其实是他10:30开始开会，然后我们的讨论时间原本约一点的，可能会提早，就所以我现在10:30到了，还要等到快要1:00，不知道要干什么。好，拜。开箱时间，两条线飞起来喽！今天我就带着我的 Aperture 300D Mark II 就直接去找我的朋友，因为他想要买 Aperture 300D Mark II， 所以就给他试试看，交流交流，来玩灯光的世界。灯光就是你看到这样。Hello， 我觉得我应该可以成为 Aperture 代言人，虽然他们没有付我任何钱，但是我还蛮乐意就是帮他们推广产品的，因为我就是跟着 Aperture， 完全是刚好跟着他们一起飞，就是在2018年的时候刚认识，算是刚买他们的小灯吧，就是那种小小的。小小的灯啊，就这么小，还有那个 Aperture M9， 后来又出了一个 300D Mark II， 我马上就下定了。为什么呢？因为它有一个叫做 Sidus Link， 那 Sidus Link 那个时候根本就是刚出来，因为 300D Mark II 应该是第一款有 Sidus Link 蓝牙的功能的灯，我觉得还蛮酷的。虽然它听起来好像很酷，就是什么灯连灯啊，然后有一个什么 Mesh Network， 哇，好像很厉害，但是那个时候根本没有灯在做这些事情，就是我也不知道它到底可以做什么事情，就完全一个未知的状态。我就想说啊，你就读读看吧。它有一个很 Aperture 有一个很大的愿景，那我们就有点像是投资吗？就是丢下去看看它可以生出什么东西。结果就真的搞起来了。那我买 300D Mark II 之后，我的拍片也慢慢起飞了，就是影片的案子变多，所以我也陆陆续续又买了多了几盏的 Aperture 300D Mark II， 还有 600D Pro 就全部买。但是现在 Aperture出的灯真的是太多了，我没有办法每一款都去买，像是 MC 我也有买了，反正他出的灯真的是太多了，就我尽可能的去每一款灯我都认识，那尽可能的我也会去出租店或者是有朋友认识，我也会找他们一起来分享，然后一起来有点像是交流啦，就是让我更知道 Aperture 灯到底在做什么，然后它到底的极限在哪里。那像是有人请我推荐他们买什么灯，那我也有办法，就是伸出说，哎，我推荐你买这样子这样子的灯 ，Aperture 的什么什么，像是 Nova 之类的，就我可以快速告诉大家说，哎，你适合哪一盏灯，你现在目前需求是怎么样，那我可以伸出来一个清单给你。我觉得是好的东西，我就会很乐意分享，让大家不会踩雷啊，或者是买到不好的东西。像是如果你有朋友或者是有工作室问我说，欸，要去哪里买灯，我都会说，哦，我们去凯西摄影去买灯。那他也没有付我钱啊，但是就是好东西嘛，那我就是推广，希望大家不要踩雷，这就是分享摄影的最终目标哦。